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。今天我们一起来维修一个这样的工业电源，看一下描述。电源无输出，出过视频学习，一修机没有动过。好的，确实板子看上去呢干净整洁。看这个一修机能不能解个漏。标称输出是12伏的，测一下输出端，并没有短路。测量输入端的保险，好家伙，已经烧开路了。这些是前级的看管，大家听。都已经短路了。简单看一下电源的结构，别看它小，还带 PFC 的。PFC 芯片采用的是 3PCS03， 这边是主电芯片，用到的是常用的 L6599。这边一个芯片看不到型号，遮住了，应该是辅电的。看了结构之后呢，刚才我们测到是主电部分的看管已经烧了，那说明主电部分肯定是坏了。我们接着测一下 PFC 这边，PFC 这边的看管是好的。很显然，这样呢，我们就把维修的范围锁定到主电部分。接下来呢，就把损坏的配件全部拆掉。看管计算之后呢，芯片8成也保不住了。除了芯片呢，我们还要通过这边过孔检查驱动电路。比如我们看这个驱动级的消电阻33姆的。已经接近无穷大了，还有一路通过过孔到这个变压器下边去了，我们得把这个拆开进一步检修。好，接下来把驱动电路上损坏的元件全部恢复上，进一步装回所有元件，全部处理好，清洗干净底板。好了，上电前的最后一步呢，我们不要忘了用劣质电桥测量电容和变压器的电感量。主内部电容标称150微法。进行实测130没问题。这边是一个 VC 6波电容，标称100，实测87，20值和低值都比较低，没问题。这是主电变压器初级造组的电感量，300多尾痕，没问题。如果容量或者感量严重偏低，那就有问题了，上电还是会炸机。那这样呢，我们就可以放心的上电测试了。好，接入220伏，直接上电，没炸啊。测量前级 PFC 400伏正常稳定，测量主输出12伏也没问题，辅电电源 15.5 伏正常稳定。接上一个负载测试，测量输出电压仍然稳定。好，至此呢，我们这故障就算是完美解决。维修炸机电源，我们用电桥判断故障隐患呢是必不可少的，而劣质电桥呢价格便宜又好用。有需要的老铁啊，专业详测或者主页橱窗都可以拍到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